2020年的八月份，我们川菜回家摄制组由于工作的原因，到汉源三角乡永和村这样一个连导航都迷路的山上，撇摄四川汉源花椒的素材。在这个地方，我们也真实感受了蛟龙的一天。早上4:30，于大姐一家就陆续起床了。每年的7月底到9月初是汉源花椒成熟的季节。在采摘花椒这一个多月的时间里头，除了下暴雨，他们每天都是在这个时间起床，因为要赶到天亮前洗漱完毕吃早饭，然后上山去摘花椒。小盆是于大姐的女儿，嫁到成都以后，平时在成都东门的一家商场卖童装，在摘花椒的季节她都会请假回家来帮忙。山里头长大的娃儿动手能力都很强，他熟练地把盆子里头昨天晚上发的面揉搓均匀以后，下成大馒头胚子，再醒半个小时左右就可以上笼蒸了。于大姐把自己种的土豆洗干净以后放到锅里头，她说每次都要煮好几斤，因为这个是他们的早餐，同时也是午饭。其实我从小也很喜欢吃这种白水煮的土豆，所以不自觉地就往灶房里头加了很多柴火，把火烧得很旺，希望土豆能够快点煮熟，毕竟我也饿了。土豆煮了20多分钟以后，馒头也可以上锅蒸了。于大姐说，这种土豆和馒头一起熟的土办法，就是小时候父母教他们的，不但方便，而且省火。山里面的生活不容易，钱不好挣，一切都要精打细算。吃完早餐，东方的天空已经显绿度白，于是我们一行人背着背兜，带着水壶干粮，踏上了上山的路。三角乡的平均海拔在1600米左右，而我们要去采摘花椒的山顶在海拔2200米。一路上都有蛟龙上山，于大姐和他们都是熟人，一边交流一边快速攀爬，把我们远远地甩在了身后。小盆无奈地迈下脚步，陪着我们在导管的地方喘气。其实感觉花椒地离我们不远，因为我们从这边半山腰就能望到不远处一片晨曦中浮现的红，但实际上我们是40分钟以后才爬上这片位于山顶坡地的花椒地。此时的于大姐和她老公彭大哥已经忙着采摘，还带着怒气的新鲜贡椒好久了。汉源花椒大体分类有3个品种：贡椒、大红袍、青花椒。最好的就是今天要采摘的这种贡椒。汉源贡椒又叫娃娃椒，有2000多年的历史。唐朝以后，历代多次作为贡品进入皇宫圣地。其早期最早出现了椒房殿，也就是皇后娘娘的寝宫，作为香料使用。后期才进入御厨房作为食用的调料。其优点是头香飘逸，中香通透，尾香沉稳。由此可见，好的花椒真正难得的是它的香，而不是麻。我们摄制组6个人都是第一次看见这种大片的花椒林，放下肩上的背兜，说干就干。其实采花椒不光是体力活，更是绝对的苦力活。红彤彤的花椒一处处绽放在满是荆棘的枝条上，为了冰箱第二年的收成，还不能随意攀折这些枝条。能把它们请下来的方法也只有一个，用指尖一处处小心的折。每一斤上等干贡椒大概有3万颗，一个熟练的采椒工人每天大概可以摘摘40斤新鲜花椒。每6斤新鲜花椒烘干去籽去杂质以后，成1斤干花椒。今年采摘花椒的工费是包吃包住，每斤10元。由于这个地方过于偏僻，还不好请人，再加上前段时间由于长时间下雨停工，于大姐请的工人
先挣不到钱都走了，剩下来的这一大片需要及时采摘的鲜花椒也只有于大姐他们三个人自己干了。为了赶时间，所以就特别忙，以至于中午都舍不得下山吃饭，而是带上干粮和水，在山头享受这种花椒地里头尴尬的丰收午餐。古语说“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这句话用到蛟龙身上，那就太合适了。每天天黑以后，就能隐约看到采椒的蛟龙陆续下山，每个人的背上都是满满一背兜的花椒。于大姐和彭大哥也回到了家里头，上城以后将花椒平铺到堂屋的地上阴凉处，这样积少成多，过几天就能统一烘干，制成干花椒了。今儿折了几天的？三天的了。不，一天。一天哦，这个是昨天的。啊，昨天才。昨天折的多些。哎，昨天。夜幕下，厨房再次升起了炊烟。今晚为了款待我们这些远道而来的客人，于大姐特意蒸了坛子肉和腊肉给我们品尝。当简单的农家饭菜端上桌，大家都吃得很香。哎，就这么来闹，还辛辛苦苦磨半年。你要卖挣的多少钱嘛？挣了好多钱，今年个还贴本。吃了饭，我们坐到院子里头聊天，于大姐和她老公又给我们讲了很多他们关于花椒的故事。像你的话，有时候摘花椒那个，戴不戴手套呢？有时候要戴，有时候不戴。因为花椒有很多刺的嘛。就是那个刺。如果说不戴手套呢，摘起它就要快些；戴手套呢，它摘起就要慢些。所以说，你像我们的手都摘烂了。再一位就是不戴手套干嘛？95年那年，就是花椒要成熟的那块阶段哈，就按冰包。就把花椒就全部打掉完了，结果就一年花椒卖100块钱都不到，才卖了100块，95年啊，就100块钱都不到，而且那个时候我也负担就重，还有两个老人是80多岁了，有两个娃儿要吃饭，这就5个人吃饭，哎呀，没法，大个儿子去上学，就。不来消费交嘛，然后老师就不发个钱书给他嘛。我家儿子读书就成绩很优秀嘛，就老师就站起来说，没有领导书的同学就站起来，还有几位。结果我家儿子就站起来说，老师还有我没有领导书，哎呀，我因为没交学费。哎，因为我啊，又没交学费，哎，我就去跟老师说塞，哎，塞几张嘛。然后老师也不答应，后来我就在厂子外前校门口就留写个言论，我就把我儿子带起回家来，带起回家，然后第二早起我就跟我儿子我说妈妈还问我说学不，我说要，我就去，第二早起我就没有娘我就走嘛，我们这儿走了我们乡政府哈，要走2个小时。去我就去贷款，我去信用社贷款给我儿子给学费，最惨就是那年。很多人说现在这样不好吃，那样没的味道。其实我一直认为，好吃是一种个人味觉的感受，这种感受又是建立在劳动和饥饿的基础上。当二者都具备以后，那吃啥子都是美味。这个就是蛟龙真实忙碌的一天。